脑子里永远有任务，眼睛里永远有敌人，肩膀上永远有责任，胸膛里永远有激情，战争随时爆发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看我铁打的兄弟来了，掀起狂风巨浪，看我的胸肌都留下钢铁的力量，一个一个坚实的胸膛时刻全副武装，扣紧你的钢盔，勒紧子弹带，穿上战靴，撒帽迷彩，时刻保持作战状态，双臂摆动，向前带双腿阔步，朝前迈，势如刀山火海的姿态，劲往开来，时不我待，这生死关头显然已经到来，号令如山，看金戈铁马一直迫不及待，亮出你的招牌，拿出你的气概，用万死不辞，再给正义一次交代，你们怕不怕？一声令下，炸炸炸！你天生的重担一担，再一次震撼，为了光荣的和平，兄弟们！就算子弹穿过我的胸膛，使命依然刻在我的心脏。兄弟们，跟上这道光！吼吼吼吼！吼一曲血气方刚，敢勇过三军的悍将，从这里走向战场。穿过我的胸膛，使命依然刻在我的心脏，从中原练到边疆，时刻听从党的指挥，国家尊严我们捍卫，心中抱我的拳头不退，手挡起双舍我其谁谁谁，痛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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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痛，杀气疯魔三掌，杀气火魔三掌，骨气骨肉金汤，底气源自信仰，勇气专提天时，又正气踏的地理，就像镰刀和斧头，我们紧紧合二位也合，我们做祖国的卫士，威武之士，我们是猛虎的牙齿，顽皮之士，弘扬悠久的历史，仗义之士，高举战无不胜的旗帜，肩并前进，实战前进，狭路相逢，所以我敢亮剑，敢做敢当，因为军中不信念，这是战斗前的宣言，犹如。